现在许多路边的店呢都装有卷帘防盗门，在浙江金华东阳，那里的店主惊奇的就发现自家的卷帘门被小偷轻易的就能够打开。今年6月14号凌晨，东阳一家陶瓷店的门口出现了三名男子，来回走动多次，其中一个用手指了指卷帘门，还东张西望。过了半分钟以后，一个穿花色短袖的男子走到了卷帘门前，开始撬门。十几秒钟之后，卷帘门就被撬开了。这个时候呢，他们不敢进去，怕有人，然后再蹲下来看了一下，然后拿手电筒照了一下，确定没人之后呢，等一下就把这个卷帘门给拉起来了。两个人先后从门缝中爬进了陶瓷店，穿花色衣服的男子在店里找到了一把剪刀，嘴巴里还含了一个小手电筒，走进了柜台开始翻东西，后来又用螺丝刀撬抽屉，撬开后在抽屉内翻到了一叠现金。十分钟以后，犯罪嫌疑人爬出了陶瓷店，迅速逃离现场。近日这个盗窃团伙再次作案时被民警当场抓获。现场这把锁，这把锁是根据事主反映是头一天刚换过的，刚换过的，你看这个，从这个照片可以看出，这个里面的弹珠这里就缺了个角，用钥匙开门开的话，这个不可能形成这个缺角的。还有这个十字这个缺角，就是这是说明一种典型的专用工具。